很多人他可能不是用这样解释的，很多人会以为说，哎，本来世间就是无常，所以无常已经成为很久的定力，所以的一切法常。这样吼，你才讲到皮毛呢，你无真正讲到重点。这样，他听懂我讲的意思吗？很多人以为说啊，这所有世间无常，哦，没有例外的。我们说尽所有心，这个是尽所有心。尽所有性，另外一种就是如所有性，这边的是如所有性，所以要让你们了解这两个不一样在哪里。这个是尽所有性，一切法无常，尽所有性没有例外的，这边是如所有性，也都是这样的。有的人是怎样解释，有的人意思，有的人是说啊，这世间法本来就是永远都是无常，既然永远都是无常，所以无常的事就变成永远的常，这样解释可不可以呢？当然是可以，但是有没有讲到重点呢？没有。为什么？因为重点还是在哪里？心不生相。所以从法讲到心，从法讲到心，那这样的心已经不起二边相，叫做什么？如所有心，真的。因为这样的心才是真实心啊，不是虚妄的，所以才叫做如所有心。好，那这两边听了这样的话之后，你要去思维。所以我们说，有了闻慧之后，你开始要去进入思维，叫思慧。所以思慧接下来就是尽所有性，所以叫做即时，正思者，为什么？因为诸行无常是没有例外，尽，这个是正思者。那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如所有性啊，它的实则就叫做最即，先对法有一个正确的见，正确的见呢，让你去选择该走的，该走的就是正，不该走的我们拿掉，这叫正思者。所以观世间无常是我们该有的正观，一看到茶杯你就要知道无常。有人曾经教我说，无常观怎么观，他说无常观就是把茶杯丢，把它丢坏了，这个叫无常观。我说那不净观是不是先把它毁容了再来做不净观呢？都不是这样的。无常观是常常熏那个法义，让你一看到什么东西就不要住在上面。为什么无常你不要住？你一住呢，一定会有麻烦。所以世间任何东西你都不能贪爱，要永远记得。任何东西你都不能贪爱，要永远记得无常。
正师者，因为你一住相，你说要证空，不可能。永远记得，任世间任何东西都不能贪爱。财色名利，永远记得，希望生生世世记得。因为没有例外，尽所有性。再来，这样的话，你心就不会起相，心不会起相，你再也不会有无常这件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 我心已经不起生灭相，不起生灭相还会不会无常呢？不会的。所以那时候的心才是什么？才是常乐我净。所以好，正师则无常苦不净无我，最极师者常乐我净。这样了解吗？正师者无常苦无不净无我，最极师者我永远不会有苦的业相，永远离恶边相，常永远脱离苦海，这个才是好，这个才是病愈。这个才是病愈。我已经用药的时候，你要用无常观，还有苦、不净、无我。用药的时候，这要治病的哈。好了之后，又药就要放下了啊。你不能，我病已经好了，我还一直在吃药，那也是苦哎。病好了，药就要拿掉了，那一直吃也是苦哎。好，一个是正师者，一个是最习之最极师者，尽所有性，如所有性。为什么谈到无常一定要谈常？可不可以只讲一边就好，不要有这边？没有这样的法。所以你要了解，没有这样的法，法只要有无常，一定要有常。为什么？没有说没有常，只有单独有无常，这个不符合缘起义。所以常跟无常是什么？有常才可以说出无常，没有说法只有一边的。因此《楞伽经》里面，大慧菩萨就这么问佛陀说：“佛陀，诸行无常。”诸法无自性，已经让佛陀你全部讲完了，净。那常跟有自性的部分在哪里？可不可以这样问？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没有只有单独一边，没有另外一边的。像男跟女也没有只有男没有女，只有男没有女，那这个男是中性的还是男？有人说极乐世界只有男没有女，这个很好笑。那这个男的又是属于哪一种的？男当然是对女儿说男的，如果没有女讲男，那你不会觉得很奇怪呢？那这样的人应该是中性的才对吧？怎么会是男呢？对不对？
所以男女是怎么比出来的？无常跟常一样，不能只讲无常。好。